好，你刚刚看到是基隆，但对比起来，高雄街头现在被形容是暴风雨，整条马路上面已经消失在风雨当中了。最新情况连线给记者谭若仪。好，带你来看到现在现场最新画面哦，这是在高雄的市中心，几乎能见度可以说是零哦，根本已经看不见前方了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还有很多的物品哦，都在这风雨之中摇晃，而且晃得相当的幅度很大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在这个十字路口的地方哦，其实不仔细看根本也分辨不出这是哪里哦，只能隐约呢看到这个红绿灯哦是亮起了红灯，远方呢疑似是有车辆行驶到一半呢，因为风真的太大了，所以不得不停在路中间哦，看起来相当的惊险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现在这个车辆也只能缓缓的前进当中哦，因为这个风雨真的是太强劲了。就在今天呢12点40分左右呢，台风是已经登陆了，从高雄小港这个地方，所以呢，在刚刚整个高雄市呢都可以感受到一阵狂风暴雨。那么也提醒大家哦，在这个时间点千万不要出门哦，以免呢遭受到危险哦。因为尽管山图儿它的强度是有减弱的，但是透过画面你就可以看到它的威力哦，仍旧是不容小觑。所以提醒大家，非必要千万别出门。以上就是我们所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再把时间交还给棚内。好，现在台风山图儿登陆之后，高雄只用4个字形容是狂风暴雨。有民众在凤山直击一处铁皮屋的铁皮，竟然被强风吹起了。现场最新情况连线给记者谭若仪。好，现在带你来看到这个高雄的最新画面哦。山图儿的风力到底有多强？画面会说话。你看这建筑的铁皮已经被吹到了地面，断成了好几节哦，有一些是变形了。那么还有民众呢是拍下有这几10公尺长的铁皮哦，感觉像是围栏也被吹起，砸向了路边的车辆。那么平时看起来很坚固这些铁质的屋顶建筑或是钢架呢，在台风的强风吹袭之下也变得相当的脆弱，仿佛你轻轻一折它就凹陷变形了。那么再来看到的画面呢，是位于高雄凤山哦。其实画面当中呢，这个地方它原本是有这个屋顶有这个屋顶的，但是呢，强风一吹哦，它的这个铁皮屋顶是瞬间被吹走了。所以尽管呢，这个山图儿它的强度有渐渐的减弱，但是威力仍旧不能小觑。提醒市民哦，提醒民众呢，非必要千万不要出门，要确保自身的安全。以上呢，就是我们所掌握到的最新资讯，再把时间交还给棚内。山图儿带来强风暴雨，在高雄造成了这个灾情。画面当中，牌楼突然间倒下，发出了巨大声响，红色的牌楼就这么横躺在路边。这是寿山通往元亨寺的路面，整个被挡住了。狂风的威力可见一斑，当局立刻出动了各种机具，首先要让路面能够清空。电锯在雨中发出火光，为了要移开这个牌楼，还得出动吊臂。高雄瞬间风力相当惊人，巨大的牌楼也难挡台风的威力。所幸这起惊险的事件发生的当下，没有骑士或者是驾驶经过，并未造成人员伤亡，只是画面触目惊心，也让人理解到山图儿台风的威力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海浪不断拍打岸边，随着风势冲进陆地。停在岸边的渔船，尽管已经固定好了，也随着风浪载浮载沉。迄今渡船头空荡荡的，没有游客，只剩下零星民众冒雨出门。民众骑车出门丢垃圾，整个篮子被强风吹飞，路上行人的雨伞也直接开花，完全撑不起来。接近1度吹10级的强阵风，在转弯处有风切的效应，因此呢，像是在旁边的这棚子也被吹得东倒西歪。受到山图儿台风的影响，高雄迄今一早刮强风下大雨，店家放在户外的摊车跟棚架，随着风势不停摇晃，看起来就快要被吹走。高雄旗津的庙前路，那么现在呢又是一阵狂风暴雨的，因此呢，现在呢在庙前路这里呢风雨是相当的大。因为适逢大潮，海水倒灌，旗津市区路面也开始淹水，水不断从水沟盖涌出来，几乎到脚踝高。不过还是有民众穿着雨衣冒雨出来觅食。你姐姐，对啦，我在多点而已。对啊，看看，世界看看啦。随着风势雨势渐大，在旗津海水浴场的沙滩，有民众不怕风雨骑车来观浪，相当危险。是要来观浪吗？还是？对啊。这风浪很大，很危险呢。不会啊，我们大学生呢，
骑车过来的时候，不觉得那个车子很晃，或是很会啊，都看不到前面的路。山图尔台风缓慢接近，期间也刮起11级强风，下大雨还淹水，提醒民众台风天还是尽量待在家里，不要出门，以免发生意外。东森新闻黄小琪、洪宝清在高雄采访报道。山图尔台风开始发威，女骑士连人带车直接被吹倒，人倒地，车上的物品还被风吹着跑，后方的路人也不敌强风，抱住了耗着杆不敢动，生怕一动就被吹跑。没关系啊。刚才是为什么会倒啊？刚才为什么会倒下来？风太大。而星光路上更看到这名女骑士连人带车直接就被吹翻，路边已经有2辆被吹倒的车，家长则是载着小孩更是动都不敢动，忍着强风努力稳定车身。这时可以看到一名男子热心的帮忙拉起倒掉的机车。那在这里呢，很明显可以感受到这个强风的威力。那么尤其呢，今天在稍早之前呢，我们就在连线的同时，在工作的同时，也收到了国家级的警讯。连线的记者努力的要站稳，但是多次不敌强风。而路边的大卖场骑楼，不少民众是躲在这里，免得被吹跑。这里躲多久了？1小时。1个小时啊？为什么？风太大，雨太大，没办法。没有一个老伯伯给我买东西，我拿去过去给他。现在风太大，你不敢过是不是？等一下再过，等一下再过。山图尔台风暴风圈登陆南部地区，国家警报发出强风警讯，阵风可以达14级，但是在高雄港2港口10点50分却测得17级的强风，已经打破测站的历史记录。东森新闻在高雄综合报道。